是吧？哎，就这个地方呢，这是属于它鼻区。鼻区这儿呢，有的人息肉大，打呼噜，流鼻涕打呼噜，鼻子堵得难受，那么您就多给他做这儿，自己也可以做。在这个脚掌骨的这个地方，您要如果打呼噜的一块儿做下来呢，这儿有一个关节儿。这个脚的这个地方有个关节，是吧？关节上和关节下分别是上下颌，您就可以拿手这样做它这个脚趾，让您睡一宿清静觉，它就不那么跟人拉风匣了，那么呼噜呼噜了。一般有鼻炎的人睡觉时容易打呼噜，更有甚者打鼾打了半截儿，后面就不喘气了，只听鼻子里呼呼的，半天才喘上一口气，这就是比较严重的了。这样的人每天睡前用食指和中指分别推按脚上的上下颌反射区，往二脚趾的方向推，每晚推上300下再睡觉，保证您不再鼾声如雷。